我家那小子周报上线了。我家那小子于5月2日开播，网友大呼：“这是什么保送综艺呢？”一经播出，热搜不断。因广大网友的要求，作为小子管家，肯定要潜入小子棚内的录制现场，给大家一个录制大揭秘。大家都知道了，棚内情感观察员是维嘉、大张伟、欣然，加上四位可爱的宝藏妈妈团。那么今天的飞行嘉宾是谁呢 ？Oh my god! Oh my god! Amazing! 这不是我家那闺女袁姗姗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袁姗姗，很高兴今天可以参与我家那小子的录制。哇，这是什么瓜？小子管家为毛会这么激动呢？让我来给亲爱的们科普一下。在闺女采访中，姗姗妈妈表示非常欣赏前锋。我说前锋还不错，他回去我都跟他说。在那闺女中，姗姗和前锋居然相亲了，但是没有了后续。但是前锋妈妈对姗姗是这个态度，怎么没有继续下去了？袁姗姗她妈还特别喜欢前锋，就是呀。现在姗姗居然来做嘉宾，那岂不是要和前妈妈见面啦？今天来录制我家那小子，我还挺期待和各位妈妈团们相见的。哇，这是什么神仙剧情啊？直接见父母吗？无论如何，小子管家表示很想看姗姗和前妈妈见面到底会发生什么，先进棚内路透一波吧。前锋妈妈真是对姗姗爱不释手呢。那录制结束之后，姗姗对妈妈们都有什么感受呢？峰哥的妈妈是，热情妈妈。亲爱的们，想知道棚内究竟发生了什么吗？敬请期待我家那小子第五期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袁姗姗。5月30日晚22点，请密切关注我家那小子，我们不见不散。